好，今天我们来学习这样一个款大辫子针，看这辫子非常大，我们使用一针来编织啊，使用一针，然后这里是三针，上的一组花是四针。这大辫子针呢，非织起来也是很简单的，非常好看。大家用中细线织起来比较好看，如果你用粗线织的话，你就织帽子、织毛衣还是用中细线织。好，下面我们来讲解这款花型的编织方法。把花型学会，到主页里面去看其他款的成品教程。成品毛衣的成品教程，你学会织一款，然后用我可以用我不同的花型来编织很多款毛衣啊。好，下面我们开始来讲解这个花型的编织方法。好，我两束花起好以后，我织了两排的缩板针放下面，这样织花型教大家花型看得更容易懂一点，因为下面我们有十下摆针。好，下面我来讲解四针一束花，颜色它不干个人喜欢。好，现在我们织编针，然后一二三，好，三针下针，然后第四针下针我们要到三圈，一二三，好，三圈过来，然后现在一束花就织好了，这里是编针，一二三四，好，往下排花一样的方法，一二三，好，现在我们把它绕三圈线，好，去继续两边对称，我们这里一样的有三针的下针。我讲解两组花，大家一看就懂了，学会一组以后就全部都懂了。好，到第二行编织反面，这里我们一样的是因为是缩板针，我们继续织下针。好，到我们绕三圈这一针，我们把线绕过来，我们要织反针，反针也一样的要绕三圈，第二行编织。好，把它这样过来，这里放掉，然后继续把线绕到后面去，我们继续织三针下针。好，绕这里长针，这里我们绕三圈，一二三，再继续织下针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第三行，一样跟第一行一样的织法，继续织缩板针。好，这里我们继续一二三，好，继续织下针。一二三，我们绕三圈，这里我们是留着大缩大辫子针轴运用啊。好，第三行编织织好了，第四行，好，是下针。好，到这里，一二三，第四行是反针，绕三圈，把线绕后面去。一二三，好，划下这一针。好，到第五行我们要换线了，一个颜色是四行啊，第五行我们要换颜色，颜色搭配大家看着换啊。好，我换一个白色，白色线。好，现在我们一样的织法啊，编织编这个缩一板针，这里一样的编织方法是缩板针就好了，我们有变化的是大辫子，这里有变化。好，现在我们看啊，把这针划下来，然后呢我们挑，我们挑了四行，是不是绕了四行的线，三然后四，好，第四行在这个位置。好，这里现在已经有四行了，看到没有，四行线。好，现在从四根线要从这一针这里把它这样织过来。好，织这样过来以后，我们看织下针一样的四针合并。好，这里我们绕线，用白色的线绕线，绕三圈一样的啊，用编程方法绕三圈，你看，好，这里就织好了。好，继续来这里三针下针。好，第二个辫子，好，把这几针我们拉放长的这几针把它挑下来。
这里有四行了，放四行下来以后，把它合并成一针。好，把它拉均匀拉起来，然后呢，这里绕三圈的白线，好，刺过来，好，往下编织。现在我们你看这大辫子已经看到一行了，我们再往下织，往下织法都是一样的，大辫子的位置我们要绕三圈，好，反针，一二三，好，再把线绕到后面去，线绕过来是反针，一二三，好，是下针，好，白色线的第二行就织好了，继续织，一个颜色要是四行，好，第三行，好，这里一二三，好，这里是下针，这里一二三，第三行织好，第四行，好，到这里一样的反针绕三圈。好，把线到后面去，好，这里绕三圈，好，现在白线四行织好了，好，现在我们换线，第五行我们就换线了啊，换把它换成十色的线，我们再来看第二个大辫子，第二行的辫子针，好，现在换成的颜色编织，好，这里的压数一看啊，把它划下来，然后我们织了四行，一二，看到没有，三四，把这一针最后一针也要把它划下来，好，再把这你看这里四行白线我们把它划下来以后，好，这里又从刚才的这个大辫子针里面把四行全部这样装过来，好，像第二个大辫子我们织好了，看，好，在这里一样的要绕三圈，你看辫子针就织好了，好，这里我们织下针，好，到这里一样的把这里的白线四行白线划下来，好，划下来以后一样的，在这个位置，在上一行的辫子这里，好，把四行全部合成一行来编织，好，这里要绕三圈，好，辫子针就织好了，好，我已经讲解了两行的辫子针了，好，它立体感就很强，你看大辫子啊，大辫子就出来了，往上编织。这样花型呢，你颜色搭配你自己喜欢的，看你喜欢的。你看我织下来大面积编织的时候，它辫子立体感是很强的一个大辫子，而且只是一针，然后自己绕三圈，你不要绕两圈，绕两圈的话这里的辫子会拉得很紧，所以都绕三圈要平整，它就不会平整。颜色搭配看自己喜欢啊，自己喜欢来搭配编织。好，这样的花型还有不懂在我评论区上面留言，今天我们就学习到这里。